人这一辈子呢，有1/3的时间呢都在睡觉，而睡姿呢直接决定了睡眠质量。是平躺着睡、侧着睡，还是全程一团睡呢？到底哪种睡姿能让身体放松，睡醒了不遭罪呢？今天呢，我就从医学角度跟大家呢把这个不同睡姿对身体的影响掰扯明白。再来说一说普通人更适合哪种睡法，帮你避开越睡越累的坑。下面呢，咱们先来看看仰睡，就是脸朝上平躺着睡。很多人呢都习惯这么睡，觉得躺着最放松。那么从医学角度说呢，仰睡时脊柱、脖子和头部呢能保持自然的直线，不会因为睡姿拧巴让肌肉紧绷，也不会给关节额外的压力，就像让脊柱呢躺平休息一样。美国脊柱健康协会 ACA 就专门提过，仰睡对保护脊柱呢特别好，尤其是天天坐办公室，一坐就是8、9个小时的人。白天脊柱被电脑椅子压了一天，仰睡呢能让它彻底舒展，减少久坐带来的腰酸背痛。但是仰睡呢也不是一点缺点也没有，要是你平时呢爱打鼾，或者是有睡眠呼吸暂停综合征 OSA， 仰睡呢可能会让这些问题更严重。那么为什么呢？因为仰躺着的时候舌头根呢容易往后坠，就像一块小肉呢堵在气道口，会把这个气道堵住一小节，呼吸呢就不顺畅了，打鼾呢声音会变大，甚至可能出现呼吸突然停几秒的情况。那么有研究显示呢，1半以上爱打鼾的人仰睡时打鼾的频率呢和声音都会更明显。那么第二天起来呢，还容易口干、头晕，总觉得没有睡够。那么所以医生给的建议很具体，如果平时不打鼾，那么仰睡呢是一个挺健康的选择。但是枕头呢得选对，高度要刚好能让颈椎呢保持自然的弧度，大概跟自己的拳头高度差不多，8到12厘米。别太高，不然脖子呢会往前勾，跟低头看手机似的。早上起来呢，脖子又僵又疼，也别太低，不然呢头会往后仰，时间长了可能会头晕眼睛肿。那么要是你一躺下就开始打呼噜，不妨试试侧着睡，说不定呢打鼾的情况会缓解很多。那么接下来呢，咱们再来说一说侧睡。那么这个侧睡呢还分左侧睡和右侧睡，其中这个左侧睡因为对肠胃和心脏有好处，常被医生呢当成优选睡姿推荐。比如说有胃食管反流的人，吃了晚饭躺在床上总觉得烧心反酸，甚至半夜呢被呛醒。那么消化科医生呢一般会建议试试左侧睡，因为这个姿势呢能让胃的位置稍微高一点，就像把这个胃呢托起来，减少胃酸往这个食道里反流的次数，烧心的感觉会轻很多。那么2015年美国胃肠病学杂志上就有研究说这个左侧睡呢能明显减轻胃食管反流的症状，比单纯靠吃药辅助呢还管用。那么对于心脏来说呢，这个左侧睡也有好处。咱们的心脏呢本来就偏向左边，左侧睡的时候呢，重力能帮着心脏呢更轻松的把这个血液呢泵到全身，不用额外使劲，相当于给这个心脏呢减负。特别是怀孕的女性，到了孕中期和孕晚期，肚子呢会越来越大，那么医生呢建议尽量左侧睡。那么这样呢能缓解子宫对下腔静脉的压迫，让血液流通呢更顺畅，那么胎儿呢能获得更充足的血液和氧气。妈妈呢也不容易觉得胸闷腿肿，晚上能睡得更安稳。那么医生的建议也很贴心，如果有胃食管反流的问题，左侧睡呢会是更合适的选择。那么怀孕的女性呢也应该优先选择左侧睡。要是觉得翻身费劲，或者是躺久了腰不舒服，可以在背后呢垫个靠枕，高度呢跟腰差不多，在膝盖之间呢夹一个小枕头，这样呢能固定姿势，还能减轻腰部的压力，避免翻身时扯到肚子。那么说完了左侧睡呢，咱们接下来呢再来看看右侧睡。右侧睡呢是很多人自然而然的选择，比如习惯靠右边翻身，或者是觉得右侧睡呢呼吸更顺。尤其是平时爱打鼾的人，右侧睡呢能让舌头根不那么容易后坠，气道呢更通畅，呼吸呢会舒服一些，打鼾的声音呢也能小一点。但是右侧睡呢也有需要注意的地方，特别是这个对有胃酸反流的人来说这个右侧睡的时候呢，胃的位置呢相对低一点，就像这个水流呢往低处走，胃酸呢更容易往上涌，可能会让烧心反酸的症状呢更严重，甚至半夜被呛醒。那么另外这个右侧睡对这个心脏呢也有影响，有研究指出右侧睡呢可能会稍微增加心脏的负担。虽然对健康人来说呢影响不大，但是如果本身有冠心病、心衰等心血管问题，就得多留意了。那么心脏在右侧睡时呢可能会受到轻微压迫，影响血液回流。那么这类人群呢最好咨询医生的建议，看看是否需要调整睡姿，别硬扛着睡。那么所以医生建议呢，如果平时不反酸，但是爱打鼾，右侧睡呢是个不错的选择。可要是有胃部不适
或者正处于孕期，那还是优先选择左侧睡更稳妥，别让身体呢遭罪。那么还有一种常见的睡姿啊，就是这个蜷着睡，也叫胎儿式睡姿。像胎儿呢在妈妈肚子里那样蜷缩的身体，膝盖呢往胸口收，双手呢抱在胸前，有的呢还会把这个头啊埋在枕头里。那么这种睡姿呢会让人觉得特别有安全感，尤其是天冷的时候，或者是心理压力大、情绪不好的时候，很多人呢会不自觉的蜷着睡，就像给自己呢抱了一个团儿，腰背部的肌肉呢能放松下来，心里呢也会觉得踏实，容易睡着。但是从医学角度来看呢，不建议长期这么睡，因为蜷缩的姿势的会压迫胸腔，让肺部呢没有办法充分扩张，那么这个呼吸呢会变浅，就像胸口呢压了一块小垫子，时间长了呢可能会觉得闷，甚至影响氧气的摄入。第二天起来呢容易觉得没有力气，嗓子干，而且长期蜷缩着，脊柱呢会被挤压，没有办法呢保持自然的生理曲线。那么这个正常的脊柱呢有这个颈曲、胸曲、腰曲，对腰椎、颈椎呢都不太好，尤其是老年人或者是有关节炎、腰椎间盘突出的人，经常蜷着睡呢可能会加重关节疼痛和腰部的不适。早上起来呀，这个腰部呢直不起来，得缓好一会儿。那么医生给的建议呢很实在，偶尔蜷着睡啊没有关系，比如偶尔呢情绪不好，觉得冷的时候呢能让人放松，但是别天天都这么睡。要是觉得冷啊，那就多盖一床被子，或者用一个暖水袋呢暖被窝，但是温度呢别太高，避免烫伤。把室温呢调到22摄氏度左右，别靠这个蜷缩身体呢来取暖，免得给脊柱和关节呀带来额外的负担。那么聊了这么多睡姿呢，到底哪种最健康呢？综合来看呢，左侧睡和仰睡呢是相对更健康的选择。那么这两种睡姿呢，不仅适合大多数人，还能针对性解决一些常见的问题。比如说左侧睡呢，能缓解胃酸反流，给孕妇和胎儿呢更舒适的环境；仰睡呢，能保护脊柱，减少肌肉紧张。那么就算是爱打鼾的人，调整一下细节，比如说仰睡时呢，在脖子下面垫个薄枕，让头部呢稍微后仰一点，别让舌头根后坠，也能改善呼吸。但是没有哪种睡姿呢是万能的，最终选哪种呢，还是得看自己的身体状况、平时的习惯，还有睡得舒不舒服。比如说有胃食管反流，或者是正在怀孕的人，那么优先选择左侧睡。那么喜欢仰睡的，但是爱打鼾的人呢，可以试试调整枕头高度，稍微调低一点。那么或者是换成侧睡。那么要是平时腰不好，那么仰睡的时候呢，在腰下面呢垫一个小枕头，高度呢5到8厘米，能让腰部呢更放松，减少腰酸。那么要是有这个颈椎病呢，枕头得选能托住颈椎的，比如说这个蝶形枕，别让脖子悬空，不然早上起来呀，脖子呢会疼得转不动。那么最后呢，还是要提醒大家，睡姿呢虽然影响睡眠质量，但不是唯一的因素。想睡得香，睡醒不难受，睡眠环境呢也特别关键。比如选这个床垫呢，要选软硬适中的，太硬的话呢，身体突出的部位，比如说肩膀、胯骨会硌得慌，那么肌肉放松不了，翻来覆去啊睡不着。那么如果太软的话呢，这个脊柱啊会塌陷，整个人呢会像这个陷在床垫里，早上起来呢容易腰酸背痛。那么教大家一个简单的判断方法，躺下之后呢，按压床垫表面，下陷呢不超过3厘米，手能轻松伸进腰和床垫之间，就是合适的硬度。那么这个枕头高度啊也得合适，大概跟自己的拳头高度呢差不多，8到12厘米。太高呢会让颈椎啊弯得厉害，跟低头似的，时间长了呢会得颈椎病。太低呢会让头部充血，早上起来呀可能会头晕眼皮肿。那么另外呢，这个卧室啊要保持安静黑暗，别开小夜灯，光线呢会影响褪黑素分泌。那么温度呢控制在20到20摄氏度左右，那么湿度呢保持在40%到60%。太干呢会口干，太湿啊会闷。那么这样呢更容易让人呢进入深度睡眠，减少半夜醒的次数，睡醒了呢才会觉得精神饱满。其实睡姿呢就是晚上身体跟自己的对话的方式，每个人的身体呢都有自己的需求，没有绝对完美的睡姿，只有最适合自己的。今天弄明白不同睡姿的利弊，晚上睡觉的时候呢多留意身体的感受，比如躺一会儿呢觉得腰酸就换个姿势，觉得呼吸不顺畅呢就调整一下枕头高度，选一个让自己舒服的姿势，第二天醒来呢才能更有精神，身体呢也会更轻松。那么今晚睡觉之前呢，不妨想一想自己适合哪种睡姿，给身体一个舒服的休息姿势。好了，那么今天的视频呢就和大家分享到这儿了，希望大家呢都能身体健康，从这些内容里呢学到实用的健康小常识。本视频内容呢仅为科普参考，不能替代专业的医疗诊断建议或是治疗。那么如有健康问题呢，请务必咨询你的医生或是专业医疗人员。我是安兰，咱们下次再见，拜拜。